升等两分钟。荒谬不等是吹响了两支球队上半时比赛开始的哨音。左路要看看刘彬彬，这球直接选择射门了。哎，韦世豪这回是抢了对手一个反击，这位置自己打了。这是韦世豪啊，容易得分的位置。嗯，一打一的机会，吸引两名防守，变向连续的走，大门这一脚踢飞了。刘彬彬一直跟在左边，这球呢，当然你就源自于格德斯自己的选择。刘彬彬，哎，这一下，这个裁判不可能看不见啊！又是张琳芃，张琳芃进不了直接的，咱就还有二次进攻机会，飞了。那现在就能看右边张弛能不能飞起来。你胸部做球，好，有没有越位？应该是举旗。举旗当然是肯定，最后这个旗语很明显。那关键这脚射门你也没打进去啊。喊的最多的一个词儿是 up， 嗯，对吧？啊，可能希望防线顶得更前一些。格德斯这一脚打的还真不错，但是非常正。马里尼奥推杨立瑜的传中球，好球！哎，你看那个进攻的方式啊，又是杨立瑜的传中，对啊，杨立瑜的传中本来就靠谱，再一次，其实严鼎浩马上就失误了，然后反抢推进打到边路，非常高质量的传中。你这一点怎么漏掉了？格斯哟，强势配合张琳芃，自己打门有机会，埃尔克森对一个小角度，这就是咱们说的未必架回来是架炮，做回来之后你要精准的推射，这种球完全体现了一个射手的素质。连续的两个进球的时间挨得太近了，我觉得这一下啊，把鲁能那边整个的这个火呀，我觉得就是明火已经浇灭了，只剩就有点像最终那点炭火了，也就这样了。哎呦，自己打了，那一下是暴力。我这个球啊，暴力带弯刀，我都觉得我感觉要进了，你知道吗？那的实力来讲，不说手拿把攥也是八九不离十。你看又贯穿了二防三，你这球，这球没打进去啊。王大雷扑得非常漂亮，连补射机会都没给。鲁能这次进攻，哎呦，好球！补射能不能有？有没有冷静？这搓高了，点回来。莫莱尼被再来一脚啊！徐新的作用。莫伊塞斯得分根本不是他的特长。嗯，倒到自己准备发力啊！哎呦，这一下啊！王大雷应该是扑到了啊！这球砸也砸在了球门，立住内眼啊！但真是运气不错。这个防线回不来了，恭喜保利尼奥吧，又入一球。赛前呢也说到了，保利尼奥这是新的职业生涯单赛季的进球记录啊。来自日本的主裁判直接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。